知道我要讲的是第一题，它题目说就是有个箱子，你要用一个200的力，以40度角上拉10秒，然后问题是它在10秒之后它的速度以及作用，它在它的力作用的期间，在它水平表面的作用的法力线。然后他就告诉我们的是这个石头是10公斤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公式，用这个动量跟衡量的原理来公式来求这个解，就是它的 mVx1 加上这个 summation 这个积分，这个等于这个 mVx2，这个呢就会等于0加上这个200 cos 45度作用10秒，等于这个100公斤有一个速度，所以这速度算出来就会是14.1秒钟1公尺秒。然后呢，再来它的 y 方向的话呢，就是一样，就可以用刚刚这个东西 mVy1 加上这个 summation 积分这个东西等于 mVy2，一样是等于0加上这个 nc 10秒钟。减掉981牛顿10秒钟，加上200 n cos 45度10秒钟等于0，所以呢这个法力线 nc 就等于810